1970年，一头14米长、8吨重的抹香鲸尸体被海水冲到了美国俄勒冈州佛罗伦萨市的海滩，引来了附近数千居民的围观。尸体很快就发臭了，而抹香鲸尸体也越来越膨胀，像一个大气球。对于这种情况，当时并没有什么处理经验。当地的交通部门认为，这不过就是个恶臭的大路障，直接处理掉就行，没必要去征求科学家的意见。想直接移动一个10几米的大家伙非常困难，所以就有人想到使用炸药，把尸体炸成小块，这样清理起来就方便多了。而且说不定附近海鸟会聚集过来吃这些尸块，就算不用人工清理，过几天问题就自动解决了。于是他们联系军方，搞来了20箱炸药。爆破当天，海滩上聚集了多家媒体和吃瓜群众。一声巨响过后，爆炸的沙石升起了10几米高，整个场面失控了。爆炸范围远远比评估的要大，天空下起了脂肪雨，也就是鲸鱼体内的脂肪像雨一样落了下来。巨型的尸块砸到了附近的高速公路，将好多辆车都砸扁了，其中还包括一个退伍军官刚买的新车。现场的人都开始四处逃窜，空气中弥漫着腐烂的恶臭味。令人震惊的是，鲸尸根本就没被炸成一块一块的，它还安然无恙地躺在那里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原来20箱炸药威力不够，只是帮鲸鱼来了个人工减脂。最终交通部不得不动用大量人力，忍着恶臭将海滩上的尸体一点点清理掉。当然，之前爆炸造成的损失他们也得去赔偿。可以说，俄勒冈州的鲸爆是人类对搁浅鲸鱼的最糟糕的一次处理。而2004年发生在我国台南的一次鲸爆是经过专业测算和指挥的，不料这个鲸鱼尸体竟然在运输过程中自己爆炸了。2004年1月26日，一头身长17米、重50吨的抹香鲸在台湾省云林县西乡海岸搁浅而死，当地人用了3辆起重机才将它运上平板卡车。不料在运输过程中，这个庞然大物竟然自爆了。巨大的爆炸将数吨重的腐败物、肢块、血肉在1/3秒内加速到每小时70公里，各种恶臭物质冲向广告牌，砸烂小吃摊，砸满了大马路，周围车辆商店无一幸免，比凶案现场还要血腥。事后，一个当事者对媒体说了6个字：臭到差点死掉。好在没有人因为这场突如其来的爆炸而受伤，但是几个月都难以摆脱的恶臭味让当地人备受煎熬。这种由鲸鱼尸体引发的爆炸被称为鲸爆。那么鲸爆究竟是如何形成的呢？鲸鱼死前吃了很多生物，这些东西在胃里消化，产生大量的甲烷、氢硫化物以及氨等气体。鲸死后，体内的细菌迅速扩散，鲸的内部组织和器官加速腐败，蛋白质分解，产生更多气体。同时，不同的身体组织逐渐风干，会产生二氧化碳等气体。二氧化碳等气体不仅会液化器官，同时也会产生一些极度的恶臭气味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发酵和腐烂同时进行，这种味道真是一言难尽。为什么这些气体不会直接跑出体外呢？这就和鲸鱼的身体构造有关了。鲸鱼的皮肤非常坚韧，在坚韧的皮肤下还有一层厚厚的脂肪，这样的条件就像是一个加厚版的气球。那么气体能不能通过呼吸口、肛门或者身体孔口排出吗？在鲸鱼活着的时候当然可以，不过一旦鲸鱼死亡，体内细菌繁殖，导致身体器官肿大，这些自身孔口就会关闭，密闭的空间不断产生的气体，此时的鲸鱼身体就像是一个被不断充气的气球，最终鲸的尸体会膨胀得像一个充满条纹的大圆球。此时身体一旦被撑破或者受到外力撞击，气体瞬间排出，就会形成巨大的鲸爆现象。实际上，这种过程几乎发生在任何死亡生物的体内，只不过鲸鱼体型比较大，鲸爆的威力就像火山爆发。俄勒冈的鲸爆纯粹是人类自己的作死行为，而台湾那次是因为它有一个部位被船只撞出了伤口，在运送过程中承受不住压力而发生了鲸爆。难道人类就拿搁浅的鲸鱼没办法了吗？并不是。2014年4月，一头蓝鲸的尸体被海水冲上了纽芬兰岛沿海小镇的石滩上。当人类发现时，它已经开始发臭肿大，随时可能爆炸。为了确保安全，科学家研究决定把鲸尸进行开膛破肚的解剖做成标本。解剖人员必须全副武装上阵，先从尾部抽出了数吨鲸鱼油脂，然后慢慢释放出鲸鱼头部的气体，忍着恶臭进行解剖，给每一块头骨做上标号。
他那重达180千克的心脏也被成功制作成标本并展出。在整个过程中，工作严谨有序，最终这头加拿大蓝鲸成功被解剖，没有任何伤亡惨剧，还为科学研究提供了珍贵的标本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如果在海岸上发现了搁浅的鲸鱼，千万不要围观，尽快远离它们，它们随时都可能会爆炸，直接把周围的人砸成重伤。如果不幸被腐化物质溅到口鼻，可能还会生病。不过你知道吗？鲸鱼的死亡除了恐怖恶臭的鲸爆，还有一种浪漫无比的死亡方式——鲸落。一鲸落而万物生，死去的鲸鱼沉入海底，可以供养深海生命系统长达100年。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，请一键3连。下期给大家讲述世界上最浪漫的死亡——鲸落。投币过100，一定出下期。